朋友介绍看了个房子，富婆房东把要卖的房子租给了我。迫于经济压力，他建议我租一个卧室。不是你还搁这住啊？你就租一个屋，为啥不搁这住啊？这屋空着也是空着，有人来我再搬出去呗。不是，主要你是女的呀。女的咋的？你一个大老爷们怕啥？你先别走啊，我下楼拿个东西，你等我一会儿啊。这叫啥事儿啊！我操，大白天拉窗帘干啥？我顺儿啊！姐啊，啊，今儿我给你推回去，你唠咋样？姐，你不是谈你朋友吗？啊，这啥不好意思啊，我打错，找错人。啊？这谁啊？那个没谁，回来了啊？你会装声卡不？我会点吧。不是你这就一个声卡啊，没有线呐？那不一桌子线吗？这都不是，这一桌线有啥用啊？这谁给你送的？缺啥时候再买吧。去老了，你是不是刚播呀？没事，播着玩呗，我还有其他主页呢。啊，怪不得。播哪个平台？抖音啊。抖音呢？嗯。回头我关注你一下，我给你刷点。哼，一个月4500，你还给我刷点？花不了，而且你这手机支架都得买，你不能搁手拿着。哎，你刚才是说我住这屋吗？嗯。那你把声卡装我屋啊？我这直播啊。你在我屋直播啊？不是，那我咋整啊？我这睡觉呗。我直我的播，你睡你的觉，有啥影响呢？啊，不是，你搁这儿直播，我搁这儿睡觉，这没影响吗？你别吱声就行。我不。